小王坐下。啊，对了，好嘞，小王来，你先吃。嘿嘿，把猫关起来，让小王安安静静的吃一盘子肉。靠边站啊，我们一个一个来。多米站在这里，多米站 C 位，过来啊。多米先喝一口水，喝一口水，我们再吃药，乖。啊，对了。啊，对了，好嘞，乖啊，好，过去。我们开始给多米喂药了。天哪，这一粒药10块钱。多米来，这个小家伙，多米，吃药。1、2、3，吃药。1、2、3，嘴巴张着，药吃了就好了。啊，对了，好，先吃这个药，然后再吃消炎药，隔开吃。旁边的这些小猫都馋死了。好，待会儿再喝啊。好了，过去，马上给你们吃猫条。吃完猫条，我们再吃消炎药，来。见者有份，来，这个是小铺，哎呀，这是小元宝，嘿嘿，好了，元宝少吃一点，开心啦，开心有没有吃上？开心，哎呀，开心啊，给你，开心真老实，开心啊。开心一生气就要打人了，开心了，快点！啊，对了，快点！啊，对了，我们现在给多米吃消炎药，这个是速诺250毫克的，多米12斤，吃1/2就可以了。吃药了啊，乖。吃掉。喝点水。好了，下来吧，走吧。哎，多米，你还抢？我去，你已经吃的够多的了。你看你多肥，你不能再吃了。高老八刚刚没吃上，给高老八单独补充一点。把那2个小强盗关起来了，现在这个家伙变成强盗了。让高老八吃一点，马上也要把你关起来。高老八吃，对了，让高老八吃一点。高老八刚刚没吃上，你看，2个小强盗不在，他变成强盗了。给高老八单独开一只，让高老八好好吃。多米那个大强盗已经关起来了，高老八可以安心的吃猫条了。好，慢慢吃，都是你的。对了，都是你的，慢慢吃。小猫小狗忙好了，终于可以忙我自己的事情了。哎，小王过去，谢谢史迪奇，又给我们寄来了树苗。这是2棵蓝莓的树苗，我们现在就给它栽起来。这一片全部都是蓝莓，去年栽了2颗蓝莓。今年又栽了3颗，史迪奇寄来的这2颗，一颗栽在这里，一颗栽在这里。